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老孙。看过咱们前几天视频的朋友都知道，那天去赶海，不是从海里捡了个这东西吗？就这个公明铲把，从网上又给他淘了一个头儿，就这个。看你们看有什么毛病？有毛病吗？没毛病，就是大小比例不大合适啊。看一下，这个头儿明显是买大了，这就是个大铁锹的头儿啊！我当时从网上买的。光捡那个最贵的买了，最厚的，这是个特厚的，没想到买大了。买大了怎么办呢？我就寻思发到网上，发到闲鱼上给卖了，结果卖了好几天也没卖了，朋友圈也发了，也没人要，这个东西不好卖。有个朋友给出了个主意啊，就把这一圈给它切掉变小。想来想去，这个办法也是太浪费了，这么大一个头给切掉，有点太浪费了。那怎么办呢？我这又想了好几天，不行就给它配个长杆嘛，直接变成一个大的铁锹，就不是公明铲了，那也行啊。我找找看，我这有没有什么现成的东西啊？现成铁线杆倒有，但是我这个头是好的，拆了东墙补西墙也不合算呢。哎，木头杆是没有，要不那个铁杆，那个这样的方管，这个不好用啊。我用这个伞，用这个伞杆，这样伞的杆，这个太薄了。铁管子我这有，这根就太重。这还有一根，比那根能轻点。这个头上还有个接头儿，可以弄成一个分体的，用的时候拧起来，不用的时候拧开，那放车上也可以。又太长了，再切一块去。好，咱们说干就干。这个东西切多长呢？咱拿这个照着，比这个稍微短一点就行。切这一块有啥用呢？哎，待会儿就这么给它焊上。现在有个问题啊，这一块有点叫我切短了。咱们最好把这个管给插到这个地方，这个线头才结实，不会从这个地方断。如果管子直到这地方，很容易从这儿断。得给它接上一块细的。我们找来一个废的摩托车保险杠，从上边切一块吧。成没成功呢？请看下集。记得关注我。